这样下去，骨形盖整个凹下去，都有可能我会神经病的人。如果我没有翻过来，就缝好多针了。这里面变大乱斗的时候，不知道谁是谁嘛，一直在敲我的头，一直在敲我的头。然后大家就是没事啊，他先卡一下。打了好几天，对啊，还封街。我们从酒店里面打出来，到马路上，然后一直打，跑到你们看，哇，几百个人跑追着他们，然后他们那边又有一两百个人又过来。我们在停车场里面，哇，打了两三天哦，那边两三天的晚上，那都是夜戏。哇，你知道他有一，就是我还好，我闪掉了，我没有想到他真的给我他手镯这样下去，那个车子的那个引擎盖整个凹下去，然后我最后看到我说，神经病啊你！我说如果我没有翻过来的话，我就缝好多针了。然后我说，啊，你不会闪啊，对不对？你还记得那个？然后姚哥在我上面，姚哥说，哦，姚哥，我只记得我有事情，我有发飙，因为有一个人也好像变大乱斗的时候，不知道谁是谁嘛，一直在敲我的头，一直在敲我的头，然后我就是那种真的就像Michael这样，我真的就回来我就打，然后大家就是没事，然后咔先咔一下，我这里就气了，然后就跟他一直敲我头干嘛？我要演戏耶，然后他就后面就赶。